朋友们哈，大海又退潮了，小可爱们赶快上车 ，Go Go Go， 抓海鲜去！这里发现一个小花螺啊，空了啊，空壳可能是寄居蟹哈，放了吧。这里啊，这里我没有看错的话啊，一个，哎，这个太小了，这个，哎，这个还行，哎，这个再给它放了哈，收这个啊，嘿嘿，漂亮。这个又发现一个大海带，嘿呀，哦，好可惜哈，收。这里啊，这里没看错的话应该是活的哈，看到有爬过的痕迹，还吃，哎呀，花甲收。看这里哈，这个不行啊，这个真好看啊，这个可能是它配的壳，这个是我说怎么这么好看？这里啊，哇，这个小子，你藏在这里，你以为我看见不见你啊？收！这里啊，发现一个这种海星啊，哦，这个太丑了，这个不要了哈。这个行，蓝色的哈，哎，活的，行啊，好看，收。啊，这个哈，寄居蟹啊，哎，活的，这个太小了，不吃了，哎，没啥肉。哈哈，仔细看看这里哈，我都没看出来啊，这个海螺是白颜色的啊。哇，看这肉，有滋水啊！收，来看看这里，嘿嘿，赶海没有几年的经验，这都发现不了哈，说不下哇，哎呦，漂亮这个颜色，收，哈哈，隔老远我就发现它了，张着个大嘴巴的，这我害怕它夹我，收，这么大的血哈，漂亮，来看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怎么长这样啊？像个蜘蛛一样，给我，再让我看一下，太丑了，走，放了它啊！仔细看啊，这里啊，又发现一个，还是我在这里刚好刺花呢，还收。哇，这里啊，我又发现一个啊，看着啊，来，哇，大不大？漂亮，是亚红，收。哇，这里又来一个啊，收你啦，漂亮。这里又发现一个海星啊，颜色挺好看。这个变异了嘛，就4个角，你看。这边又发现了2个派大星，哇塞，这个大这么大，像我手掌一样大。这里还有一个，漂亮，哇，收。哇，看这里哈，这是个什么螃蟹哈？这颜色怎么是个花色的哈？呀，看这个眼睛啊，还是绿色的。第一次抓到这种螃蟹，觉得好玩的朋友们，帮我给点个小红心，来了，给点一个。上鱼了哈，老铁们，小盘子拿不了了呀，咋猛逮的？哎，我靠！要不它都能，哇，这么大的黑鱼，黑鱼鲤鱼，那是鲶鱼嘛？一个鲶鱼，一个黑鱼，一个鲤鱼。好，全了。哎呀，你别让它跑了。哎，你有啥黑鱼了？哎，这里还有一条大黑鱼，还有一条大黑鱼，看一样，和咱上的一样大黑鱼，一堆儿。上来了啊！这个海鲜是啥？来，有没有认识的姐妹们给评论区告诉我一下？哎，喜欢赶海的记得来找我玩啊！姐妹们，今天海边养殖区的排水口开始排水了，我的个天哪！发财了，家人们啊，好多鱼啊，家人们啊，咱们得赶紧给它收起来，啊，别让老板给看见了啊！喜欢大海、喜欢这个海鲜的家人们，一定来找我。姐妹们，今天给大家教一个做海鲜的一个教程啊！看到这个眼没有啊？把它往下挖一挖啊，直接撒上一点秘制的配方，1、2、3，非常快啊，直接就出货了。有没有认识这个家伙？是